视你还怎么样？我有一次呢，跟刚好去这个去做活动，是，然后做完活动我们要走了，那走了之后突然有一个两个粉丝说，你不是那个最后面的丢失，我要跟你合照，我要跟你合照，合照可以换我挡了，合照可以就是两张吧，有人要跟大卫合照，什么情况？大卫合照，两张，他们最后没有发现你吗？因为我改变造型，那可能突然一时之间没看到，然后他会说，旁边是郭哥，对，郭哥一起合照，是后面才认识我，是先认识他，你怎么可以？没有通，你怎么可以表现得好像你顺带施舍一点粉丝给郭哥的感觉？因为通常他们都先看到郭哥，然后拍完，然后我是都我不要听，通常是发这种事，只要发生过一次都不可以啊。这种事通常只有在汉典那边才发生。哦，真的真的，有一次我们去康熙盛典嘛，对不对？你现在回不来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头还是赵哥头。对，要先回到汉典，有点混乱。要不要先回到汉典这边来？对，因为汉典往右边转。对，有一次我们去康熙盛典嘛，然后我们两个就是机场出来这样子。对。然后就很多粉丝说，哪个是汉典，哪个是汉典？然后他们就那个，他们就比他那个是汉典，怎么可能？真的，他们就比他，然后我就在旁边。我们每一集都拍到你，怎么可能误以为他是汉典？真的真的。通常我们坐飞机都戴个口罩跟戴个墨镜。你戴墨镜跟口罩干嘛？因为飞机上我怕那个汽油的味道，我觉得飞机上都有味道。就是想要油味道，想要把这一档搞个大排名的味道。然后飞机上汉典，他真的有戴墨镜吗？有戴墨镜，因为那天去康熙盛典呢，有我们两个，还有陈汉典。他怎么打扮？他口罩，然后还戴墨镜，就是一副那种拜托不要认出我来的样子。一样哎，那他有在替汉典开道或者挡人吗？没有，他就一个人享受那种就是让人家误以为他是谁的那种戏嘛。我是牺牲我自己，因为通常那个鱼饵我丢出去。然后粉丝围过来的时候，就你们三位主持人就可以顺利的上那个。我们两个是不要你管，顺利上。然后你在那边一直拍到鱼饵，我们有自己的鱼饵，是要用你当我们的鱼饵。大伟，你知道在明星旁边的人是没有资格戴墨镜。